好来，乡亲啊，最近这个网络顶，大家是安尼相报相落哦，讲只要看到这个猪肉、肥肉真少，拢是正的，安尼有高达这个90%，拢是有含三肉精的。乡亲啊，这无影啦，来看今仔日的拍假特工队。 虽然年底前国产猪的认证标章就要推出，不过民众的自保方式已经伫奶顶面安尼传来传去。讲若是猪皮甲猪肉之间，这块二能卤补就90%。讲这条猪有三肉精，这敢有影？阮是一找肉品科学博士查证，发现讲这又果是一个错误的消息。你一定要用科学的仪器要下去检测，你才能够看有没有说使用瘦肉精的这种残留。 专家讲，猪的品种、饲的方式，还有气候，会影响到猪的肥甲瘦。是一个过来问卖猪肉的人，头家提出两块国产猪肉三层比较一个两块肉同款的部位，因为是无同款的猪，倒边的二能有较高，正边的就较薄。结论是用脂肪，也就是二能来分，敢有三肉精，这根本是一个错误的观念。每一只猪的状况不同，对，有的猪比较胖，有的猪比较瘦。 最近有人咧传讲用色水也是气味来分，专家讲共款唔对。其实台湾如果饲养的环境比较脏乱的话，原则上还是会有 DHMB， 这跟瘦肉精没有关系。有三肉精的猪肉色水比新鲜的国产猪肉看起来有小可较粉，不过一般人目睭是看袂出来。医院都要外口科学的检验才会知影。 这嘛显示政府完全落实标章认证的重要性，才都提供民众安心买猪肉的参考。